是怎么样的原因？那声音太俗了，让我选择慢慢接近。就算就只剩犹豫，却还想心动下去。原来我不愿一再藏住自己。你说的心痛话语，跟着听，谁说对不起？你所有疲惫回忆，一起背到未来去。爱总会有意想不到的决定。同学啊，真的很不错。这样，迎新晚会就拿这个压轴了，怎么样？好，谢谢学长，谢谢。行，那个大家就休息半个小时，然后礼堂彩排，好吧？散了吧。好，好，好。俊杰同学，加个微信吧。嗯，一起去吃饭吧，俊杰同学。合个影吧，俊杰同学。俊杰同学，你有女朋友吗？对啊，有没有啊？不好意思。我有女朋友了。哦，先走了，先走了，拜拜。说的心童话语，我跟着听，谁说对不起？你所有疲惫回忆，一起背到未来去。爱总会等久了吧？